整天忙着說話的小孩。從前，從前，有一個小男孩，整天都在說話，說着說着，玩到一半的遊戲也被他忙得一乾二淨。有時，小男孩會帶着他的肥嘟嘟小老鼠跑去公園樹上的松鼠說話。不管是發生過的事，或者根本還沒發生的事，小男孩一邊騎車一邊不停地說，看到的人都為他緊張得倒抽一口氣。有一次，他實在說得太開心，連小蜜蜂已經氣呼呼地跑到頭上，他也沒發現，差點就來不及逃走。小男孩嘰哩呱啦興奮地說着他偉大的夢想，一直講，一直講。他長大以後要爬遍全世界的高山，就算睡着了，夢話也不停。貓咪被吵醒了，鑽進帽子裏。小男孩正巧路過大禮堂，看見同學在練習樂器，他竟然開始噼里啪啦一句接着一句不停地說，真是一個奇怪的人。上學的路上，小男孩不停地講，放學的路上，他還是講個不停。小男孩一邊講話，一邊走路回家。糟糕，踩到狗大便了！小男孩忙着說話，火車悠悠悠地經過，他也沒看見。難怪他從來不會注意到身邊危險的事情。小男孩吱吱喳喳，碗盤叮叮當當。哦，大家的耳朵要受不了啦！男孩一點也不擔心，他說過的話別人會怎麼想，因為那些不重要的話他說完就忘記了。每個人都問他，你為什麼這麼愛說話？小男孩只是抬起頭，盯着滿天的星星看。哦，為什麼男孩想說的話永遠都說不完？為什麼男孩一開口就停不下來呢？小男孩依舊喋喋不休，邊走邊說，來到岸邊。你們猜，接下來發生了什麼事？被你猜對啦！小男孩撲通掉進水裏了。作者林達洛克，插圖張雪梅，翻譯黃奕，出版社大穎文化事業股份有限公司。